伫咱台湾有一名菜色果子雕刻的歌手高世达，伊捌摕到台湾10大杰出青年，去年佫伫咧德国的奥林匹克主家比赛摕到金牌奖。高世达就讲，伊学这菜色果子雕刻已经23年，也因为家己无这比赛基础捌碰壁过，后来是加看加学习，才突破障碍。刺牛、虎兔，这寡经典的十二生肖，想要互人一下就看出来，全考验高雕师的功力，才会当互菜色水果为白面变立体，最后变做艺术品。毋但十二生肖，就连达摩也阁有福禄寿等人物，所有的菜色水果，到高雕师高世达的刀下，全拢会当刻出来。幸运、头毛加线条，毋通看高世达3、2个就会当刻出来。伫行上高雕的初期，面临的困难是袂少的。我们的食材。要把它想象成立体的这个过程，其实想是一回事，但是你拿到手上雕又是另外一回事，所以在前面初期的时候会有很大的一个碰撞期。透过参考木雕艺品，甲师傅多底的传承，互高世达成功自我突破，更较互伊伫2002年得到10大杰出青年，去年也得到德国 IKA 奥林匹克主家大赛艺术水果加经典水果雕刻的金牌奖。这寡年落来，敢若国内外比赛都摕到29面金牌，应应农历春节食团圆饭，高世达也点一个新手，甲一般民众入门款的高雕，是以一颗番茄切8等份，然后再把它拼回去一整颗。当我们打乱顺序之后，它拼回去的时候就比较不会这么的密集。首先将头毛豆切8瓣，大细爱共款，佮一划开外表表皮，袂当切长。最后挺开头毛豆的表皮，就会当呈现花的形状。另外出来两块的烫丝菜，利用伊的管佮刻出花瓣的造型，放伫菜盘，毋但是时啊享受，也好菜色更大翻倍。对于果雕来说，你一定要很有兴趣，因为在学习的过程一定会遇到很多的挫折，再加上它可能并不是一个能够变成产值的商品。高世达讲，伫高雕这条路上真寂寞，是凭着兴趣甲意志力才会当坚持落去。伊得到真侪奖，毋忘透过作品，互世界看到台湾，互高雕加入台湾的光荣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